品霸道你见过？你见过这么精品的吗？也是本年度收到最精品的一款霸道了啊！来自于2013年中东版的霸道27 2TR 发动机，原汁原味，没有任何的改装。最重要一点啊，就是保险杠这个横条灯，我见过亮的没有几个，这个是原装的啊。全车仅2件补漆，13万公里实标。如果你想买一个纯的精品霸道的话，那咱这台车绝对可以了。而且最重要一点，110千瓦的一个大功率，开上去之后你会发现，跟那90多匹和100点的霸道一点不一样。中东版本原装的桃木方向盘，多功能方向盘，然后影像雷达，中间带有一个小冰箱，9气囊带冰箱 ，A 柱带喇叭，然后双侧没有电动座椅，也没有任何改装。第二排空间来讲的话，就不用多说了啊，绝对的精品。我认为就是说，本年度上半年来讲，咱们收到了一个最精品的霸道了，原汁原味，一手车，然后尾灯也非常的漂亮，10款霸道中东款的这样一个尾灯，原装的一个小书包。如果你喜欢精品霸道的话，钻石来吧，这个车是绝对精品了，13万公里实标，这个年限全20多万，只有它，孤品一个。